给你一个，我们讲不要讲符咒，但是他给你一个观念在那边，你反而会受那个观念的影响，对，你反而会怕，就是因为你怕了以后，你更容易因为这样子，心想事不一定会成，但是心想并成是不能对。我觉得你拿给老师心想并成。有，我好了，这样。老师讲早高。哎，我从去年到现在已经瘦了很多了。老师瘦，那这里面还有裤子啊，没有，但是还会让我胖。我一个，你要留意自己吗？没有，我有啊。哎，那边还有一这盘。嘛是能上的呢。这是一个少大一个。掉，这个火龙果当然吃好。以前我家种火龙果，所以种到我都不想吃，因为太多了。有一些东西是很不好种，有一些是当你种果了以后要处理它很难处理。而这个红色的火龙果是台湾自己在改良的，它放松，然后它会造成一种频率，比如说手这样摆到一个程度的时候，你的身体的韵律会造成体内的那种气血变成一种频率出来，而产生一种共振，形成一种能量场。但是它就是一种动作，它就是一种动作做出来，所以我们称为外单功。其实外单功其实是从我们的甩手是延伸出来的。那好，我们回到说我们那个绕圈子，对不对？刚刚师兄两位都提出很好的问题。我们的气我们在绕圈子，哪时候绕？然后绕到哪时候要不要收工？或者是说有什么禁忌？第一个，我们练这一门气功都没有任何禁忌，百无禁忌。对，百无禁忌。而且我师父也是百无禁忌，甚至他在一个天火大道院那边，有一边是观世音菩萨，一边是我忘记一边是观世音菩萨，一边是王母娘娘还是怎样。然后那个瓷砖去铺的人没关系，这是他的家。开始。哦，原来是他的家。谢谢。然后呢？我讲到哪里？好，那个铺瓷砖的，对不对？结果他同一批瓷砖很神奇的，竟然两边颜色不一样。就是感觉就不一样。然后我师父说：“你们修什么修啊？连这个再分啊！你要让人家做怎样就是说，他嘴巴是骂观世音菩萨跟那个王母娘娘，你有分别。对，他说你连这个都不包容，你们争地盘啊！你看我师父他可以到百无禁忌到这种地步。他说对就是对，不对就是不对这样子，而且不见得是他们真的所谓的观世音菩萨跟王母娘娘在这边，它只是代表着两股能量。但是两股能量，好，我们要讲的能量场到底是人给的，还是它本来就存在？我说观世音菩萨是不是存在的？没有人看过，但是它这个能量场是存在的，为什么？因为地球上有无亿的人认为它存在。你看无亿人的能量场有多大？假设今天忽然间我们又出现另外一个菩萨是大家所认同的，它就是能量的存在，它代表着什么？博爱啊，它代表着慈悲啊，它代表着很大的那种、很大的广大的那种能量场，正向的能量。所以即使是负面的能量如果很大的能量场在那边，它也会产生。我们古时候刚开始，譬如说九桃宫，你怎样嘛？九桃宫统炸的是大家乐啦，大家去拜，为什么会准？因为大家能量场在那边。可是准，每个人要准，就到最后就变成不准。我的意思是说，心的能量是很重要的。所以，当你的能量是正的时候，你就没有什么禁忌。
而不在乎，不要在乎那种外境或者表象。你要去检视我们的内在是做什么。好，今天假设我是一个佛教徒，那假设我只是一个外表的佛教徒，所以我到教堂去，这是外道，我不能进去，这样对吗？你的朋友一群人都在那边，你就随顺一点就进去，对不对？我的意思说，你不要受那个影响。所以，当我们练气的时候，我们就希望学到更里面的东西，更实际的东西。那这个圈子刚开始只是表象的一个绕圈子，但是到一个层次以后，它这个圈子是融合到你的所有的层面的，尤其是精神上。我们那4大精神都会发挥在你的周遭里面，生活的点点滴滴。你说你很包容，但是一件事情进来，好黑奶塞啊呢，其实一样啊，任何学问都一样。其实就像我们那个佛学也是一样，很多道理我们都知道，但是不见得做得到，所以还是有学习的空间。为什么我不要说每个礼拜就上？假设今天这个礼拜我们绕第1圈，好，你们都还没有绕完，对不对？下礼拜要学第2圈了，你第1圈都还没有听完，你第2圈就，所以我会把时间拖长一点，是这样子。那第1圈有没有问题？第一个，按照自己的方式轻松的绕，不要跟别人比。有的人每个人都是一个发射台，每个人也都是一个接收台，所以你的频率呢，有时候是比较敏感的，有的人是比较迟钝的，但是没有好坏哦。我举一个例子，我以前在20年前的时候，有一个桃园的一对师徒，他们来打气，练气功。那有一个那时候已经68岁的，他在一家大公司当守卫，他气感就很好，然后他就练习没有多久，其实是来我那边调气，我想要练气。我说你可以的话，可以帮你的亲友打。但他守卫，他有一天就帮他们里面的那个作业员打气功，就很有感觉。可是他很有感觉，另外跟他来的就说：“李敏是我带你来的，为什么你就会先有我就没有？”就有点那种跟他比较。可是有一天我们讲说，这个练气的过程会见山是山，见水是水，后来会见山不是山，见水不是水。他有一天那个感觉会改变，因为随着你的气场的改变，因为你的身体忽然间达到一种平衡状态，你就没有感觉了。他会以为是我把气收回去。或者刚开始很有感觉的人，他就会一直追求那种感觉，所以当他没有感觉的时候，他反而很容易挫败。所以不管有感觉也好，没有感觉也好，有没有气感，你都不要管，你就练。只要记得说，我的身体越来越好就好了，这样知道吗？所以有的人你在练的过程当中，他自己没有什么感觉，但是他帮人家调气反而对方会肯定他。你的气好强你的气打到我哪里？刚我哪里都我尴尬，他就是以为，所以有的东西是你感受不到，但是它就是存在的。你要记得这件事情，所以不要去在乎有没有感觉但是有感觉也不要高兴，没有感觉也不用没有关系，因为其实有感觉是这样子。那个你在还没有练气的时候，你的身体跟你的磁场是一致的。但是有一些是不通，对不对？你开始练气了以后，你的气忽然间通，有一些通了，可是你的身体没有跟上来，所以你的身体跟你的磁场的冲突点，就是你会开始身体，譬如说有的地方就胀胀的、热热的，或者是有的是会痒，或者会通，会麻麻的、酸都有。那这种感觉呢，等到那边完全通了以后，又没有感觉，因为你完全两个又重叠了，所以在练气的过程会有很多的问题，很多的感受。你点点滴滴只有你自己知道，这个也没办法教，不是说每个人都走同样的路，因为每个身体都是唯一的，都是只有你自己。这个不是西医说，你这药啊你都要给，你这个是要抗生素放1粒的，那个什么，他那个血管扩张剂要放多少？这不是这样子，这个没有标准，因为我们在打气是随着
它的磁场跟它产生共振在哪。所以当你气场开始调的时候，你只要你的念头，你要记得老天就是这样子绕，先这样子绕。你在这个当中，你开始你的内在的一些缺点哦，或者不通的地方会开始跑出来。其实，在练气的过程，等于是也是认识我们自己的过程，然后调整我们自己的过程，无论是生理上、心理上，都慢慢的调整。是这样。有没有问题？好，那我们今天哦，我们来。各位哈，先那个这样子，各位是手伸这样，这个叫剑指，剑指。那这只手伸出来，握拳头。假设这个是心脏，就是你的心脏的大小会摆在这里。在我们的这边叫膻中穴的左边这边哈，就这样子。然后呢，这只剑指呢就打在这个心间，也就是说膻中穴的旁边，这样子。好，这边手放松。然后你就用这样子再打。各位回去哦，试着每天帮自己的心脏打一下，比如说不管多久都可以。那按这个地方呢，各位哦，我们的心脏是假设差不多这么大好了，比较靠左边。我们这边假设是膻中穴，大概是在这个地方。那我们从这边打上去，按在这里，气场就往这边窜。我们帮助我们的心脏，是我们身体唯一跟着我们活到多久就到多老的一个器官，而且心脏是所有的癌症里面，你有没有听到过心脏癌？没有，对不对？有皮肤癌，有什么癌都有，就是没有心脏癌。因为心脏它是氧气最充足的地方，所以各位记得一件事情：当你的氧气的含量够的时候，那个地方就不会产生癌症。那我们练气，我们这个手伸出来的这个气场，大概如果在发功的时候，我们出来的气大概是介于红外线跟远红外线之间，而这个是会加强我们的平衡我们的新陈代谢的一个很好的一个功能。如果说以前勾炸，我们如果生裂吧，那老人家说，你手不要去摸它，会发红。有没有？那时候的频率，我们没有练气的时候，真的会让它这样的。可是现在我们练气以后，我们隔空，假设你身体这边有伤口，或者小孩子有伤口，你就隔空这样子打它，它会让那个伤口或者是里面的很容易就复原。还有，当你落枕的时候，你传统落枕你是不去用裂啊，去用贴什么，你就不用，你这一只手很好用，你就贴着它。绕着就这样贴着，轻轻的贴着，然后就自己绕圈子。你大圈子绕，然后自己把气就摆在这边，然后把这个地方跟它产生共振，这样就好。你就简单的自己调整自己，这样有没有问题？就表示心脏有没有分男左女右？没有啦。但是心脏有的长在右边的，心脏也有在右边，大部分的人都是偏左，但是也有人那个异常。我跟你讲，我们身体除了四肢你外面看得到的是左右对称以外，我们身体里面的器官都没有左右对称，连肺部都没有，因为肺部的左肺因为有心脏，对不对？所以左肺是比较小的。那肝六在右边，那两个肾脏也没有对称。因为我们的右肾因为有肝脏，所以我们的右肾比较下面，所以我们两个肾脏是不同的位置的。你除了看到外面是一样以外，里面都不一样的。只能用右手贴啊，左手。好，讲到重点。刚开始我们这个是我们的习惯，等到你练到有一个层次的时候，你就可以左右开弓了。你懂我意思吗？就是你要先学会基本功之后，你才可以用你的念头。你假设你的念力控制得很好，左手也可以，这样知道吗？甚至假设更厉害的话，你连手都不用过去，你就自己绕那边就好。所以就是隔空打气就变成这样子。所以隔空打气就是我要帮你调整，对不对？我没有直接按到你那里，我用念头帮你绕气。所以这个绕圈子
可以绕自己，也可以绕别人，只是你自己都绕不起来怎么办？对不对？所以要先把自己绕起来。那我讲泰山班，我们泰山班有一个师姐，就是泰山班的那个大姐师姐，她是练了半年以后才知道说，哦，原来是这样。因为我都会比嘛，我们圈子要这样绕啊，记得要这样子绕嘛，对不对？把它绕起来。所以他就很乖的，他就每次都把圈子绕在他前面。他绕了好几个月，都把圈子绕在前面。我说你已经练到那种移形换位了，你还没有练自己就已经把它练圈在那。我说那很简单，你绕一绕以后，你把身体走进去，你就在那个圈子里面。所以提到一个重点，念头在哪里，能量就在哪里。所以我们一个层次就是到最后就是意道气道，这样子，这样有没有问题？好，我们再复习一下今天的平衡式，我们再练习一次哈。这个平衡式，因为有比较后来的，回去可以教你的长辈，你也可以跟他一起做，因为你让他学习，让他不要容易跌倒。好，我们先把右手伸出来，掌心向上，在我们这边，然后左手在前面，掌心向下，然后一伸一缩哈，先来一伸一缩。好，翻两个同时翻，来再一伸一缩，再翻，然后再一次哦，翻，再一伸一缩，再翻，好，然后自己开始调整成自己，变成好像在游，是不是这样很smooth这样子？你再按照自己的频率这样子。你可以心中有一个音乐，有的人他还放一种音乐这样子，他就会很自在这样子。过一阵子，你的身心就很平衡。如果你当他去办公室受到一些或者被自己的子女气得半死，或自己的配偶怎样，你可以先静下来处理，做这样子，先让自己平衡下来。这个是我们的平衡式。你每天你可以找一个时间。让自己做一个平衡式，没有人规定你做多久，我不想规定做多久。还有绕圈子，我会建议说，你刚开始的时候你可以每天至少那个时候睡觉之前，洗完澡躺在床上，那时候没有事了，对不对？绕到睡着，绕到睡着之后呢，他就继续绕了。你睡前的半个小时才这样半个小时，对不对？但是你不小心睡了8个小时，那你就绕了8个半小时。醒过来，你要记得一件事情，我会再把圈子再绕回来。所以它就是继续在绕，一直在绕。你要记得，你就是一直在绕，但是不要有压力。我没给你写口啊，放心啦，他就一直在绕，你要记得，他就一直在绕就对了。那你只要想到说，你只要这个圈子在绕，你的身体的每一个细胞就会活过，就会通畅，然后我们的脑神经呢，就能真正的休息，我们那个新陈代谢不好的地方就可以代谢上来。最重要的是我们的每一个微血管我们的每个微血管，你知道那个糖尿病或者是那边有一个广告阿孙啊，你靠什么？阿妈阿丽娜没听为什么？没有知觉。我们的末梢神经死掉了，那为什么？我们的末梢，我们的微血管是我们人体的第二心脏。其实我们的微血管可以绕地球1圈以上，总计可以绕这样。所以，当我们每一次我们在绕圈子的时候，你要记得，我们这个共振，我们的血管就会产生气场，就会通过我们的血管，让你的那个。所以为什么我说绕气的时候，为什么有时候会胀？因为那边本来是不通的嘛。当你开始绕的时候，开始一直通，那你没通的时候，在人你被感觉激，所以你就会有胀胀，或者像如蚁形那种感觉。这样有没有问题？我们今天正式的课到这边。还有，来接下来题有没有问题？老师，像我现在口会痛所以可以讲一下。对。对。还有这个额外讲的我们请那个老生来讲一下他现在学的基本，因为
新生都是那个啊，我们请那个这班的花旗狮子。大家好，我叫秀娟。秀娟的我是上一期的新生，然后这一期就当旧生。那我在这边学习，我会觉得还蛮有心得的。就是老师每次教的绕圈子，然后就会回去做。那会教打气嘛，然后呢，我就是属于那种，反正随时会出手那种。那我们家小孩子，如果说，比如说他身体有一些状况啊，然后我就会试着就帮他打气这样子。那或者说，反正到哪边就会有这种动作就对了。那我会觉得说，第一个你自己一定要先受用嘛，你才会想要去帮别人。然后比如说有时候啊，耳朵会有一边啊，就会好像有点气，我不知道你会不会，好像有点气胀胀的。然后我就会把圈子绕在那边，然后绕一绕，所以呢，好像也蛮快的，就 OK 了。所以那个我父职班上的一个学员，他也是有耳鸣的状况，所以我希望他能够来这边学，然后自己可以受用这样子。那还有自己如果觉得说消化不好的话，你就把手带过去。就是你会发现，就是很好用啊！你一到那边，你就会发现我们自己会有气一直排出来，然后很快就好了。所以其实气功对我的受用，我自己觉得是很好。所以呢，小孩子如果卡可以用掉啊，酸痛啊，我手就过去了。那过去的时候，他们其实会有感受的。对。那我婆婆、我妈妈，我也都是这样的方式。其实他们有感觉，可是有时候，因为我们可能还没练到很好，所以也讲，但也不要改戏呀，就还是会啊，就是可能我们还没有办法，就是做到，因为可能要很多次吧，才有办法真正的去把它所以也是慢慢的啦。那我觉得我练气的过程，我觉得我自己学会停顿，就说很多事情不急着，我不晓得是因为我在绕圈子还是怎么样，因为你在绕，所以呢，当有孩子那个讲话很冲一句过来的时候，你也在绕嘛，那你就会好像就懂得停下来一下，然后不会习气就马上就下去这样。那比如说我女儿就是跟我比较处不来嘛，然后我就会老师教我的就跟她绕在一起。那我觉得那个频率就是会不一样。那其实就像他最近手打球受伤啊，然后我就说我要不要帮你打气一样然后他因为他还不相信这个，然后他就说不要，然后我说不要，那没关系，那你是哪一只手？然后他就伸出来，他就跟我讲说。我不要观想我不要用观想。所以他已经感受到你的那个能量。对，他就说，我不要用观想的我不要，我觉得这样好像有点邪的。因为他是那种小孩子嘛，喜欢青春期，喜欢唱反调这样。可是我觉得，不管他今天回我什么，我觉得就是觉得自己可以包容他，因为。我们自己也是一路这样慢慢学来的。那其实孩子他的反对不是对你反对，他是对这个东西不清楚而反对。那我觉得很多事情就是从练气的过程，不管是说身体、心理，我觉得都是可以做一个调整。所以我也希望大家能够有这一份受用这样子，然后好好的把身体照顾好，把旁边人照顾好，然后大家一起来学习这样子。谢谢。皮肤痒的可以吗？皮肤痒可以吗？问题是皮肤痒，你要去看到为什么会皮肤痒，因为皮肤痒就是我们的代谢能力有问题。比如说我们的肝没有办法把那个我们的那种不同的氨基酸，对不对？像我们起过敏现在的过敏越来越多，对不对？因为它的肝的分解能力不好，我们吃的东西合成的太多，尤其是基改的东西，孟山都的危害。就是因为有这一些，所以我们更要练气，想办法让这种过敏源可以把它分解掉。那皮肤痒还有外来的刺激也会。那所以说，
是不是马上有见效？不见得，但是就是尽量帮忙。你要记得，我们都是尽量而已，不是说100%是怎样。可是问题，我也发现说，很多西医没办法处理的，都必须靠我们这种传统的方式，或者这种气功，它可以解决很多问题。所以，像刚才秀娟师姐她分享的，我们练气其实重点不在于那个气本身而是在于你的那个心理的能量场，它开始扩散，会去影响你周遭的东西，你的脾气会改，你的行为会改。然后你的周遭的人会感受到，他也会改。不要讲你们了，就讲我自己。我自己的女儿现在去上班，她都认为爸爸是在那个怪力乱神。不是，她觉得有一些是可以的，可是有时候我讲的太神了，你知道吗？她觉得这怎么太神了？就是他老板，他的那个老板哦，是一个女老板。哎，你爸爸在做什么？有时候会关心嘛，说他说我帮好，你不要问了啦。反正他们两个，我父母就很奇怪，就对了。类似这样子，然后后来他自己有一天不舒服，就找我去帮他打气，说：“哎、那我都看不好，台大那个都看不好，你叫你爸爸来试试看好了。”他说：“你爸爸很厉害嘞，我昨天是唯一没有吃药就可以睡得好的那个啊，真的吗？你有没有骗我？”哎，你没有提醒。啊，所以其实我们在打气，你不知道你这个出手，它的效果是怎么样，你不要去夸。你就只是让它顺其自然，你能帮忙的，包括你练气啊。你说我要治疗我的什么，搞不好你那个还没有治疗好，你其他身体都改善了。所以它就是这样这么神奇啊！你也不强求，反正你就把它当作是一种生活方式。然后因为练气的关系，你应该会对不同的那种事物会有不同的各种更宽广的看法。我们不会说因为那个一定要怎样，一定要怎样，而学习这个让我们自己更自在。啊，像刚刚他讲的这种气这种东西哦，会很多。你知道，你假设愿意，你会越来越敏感，敏感到有那种好像神通的感觉，你不用害怕。为什么？对方的念头一产生频率，产生共振，你就忽然间感受到。所以会越来越有很多神奇的事情发生，但是你就把它看淡就好，要不然你才念头才想到某一个人，然后他就打电话过来，你会这样子。问题有时候会这样子。还有没有什么问题？是像他秀娟说，用手去比如哪个地方不舒服，对，那你脑部是要意念那个气在走。这个有两种方式，一种是你自然放着它气的自然产生共振，你就照自己就好。那你也可以单独说，比如说患部，假设说眼睛最近眼睛比较多，视网膜玻璃的一大堆，你也可以单独把眼睛当做一个你要练习的一个球体，让眼球单独绕一个圈子。那你手是要放？不用，你可以意念就。那你也可以好，假设你要单独用手，你可以这样子打，你可以打，然后气也可以从这边。那个时候念头看你怎么用的，你可以气从你的手出来，你也可以都没有念头就让它产生共振，你也可以单独让它呼着它的，但是圈子在里面转。所以在以后你们在练气的过程，你去检视你自己的念头，还有刚开始你为了要让你们自己的感觉，比如第一次出手，你们气一定都用太强，为什么？因为你的潜意识，你本来我刚刚你知道，所以你打的气一定，你的潜意识就用它吹了，你知道不？啊，那本来是一个小的一个能量就可以推得走，你的规短大家都用来管的，所以这个也是潜意识，到最后才会回归到真正的自然，用多少气打多少力，这样子。所以那个是过程。所以老师，比如说帮长辈啊做任何的。我们用手嘛去打气，你还是脑部还是要意念到绕圈嘛，对不对？对，但是他有讲到一个重点，对不对？假设长辈他很在意，比如说有的人他不喜欢人家摸他的身体，或者你本身他就觉得你就像有的父母就，哎呦你工作那么辛苦了，你还要帮我调，万一我的病又传到你那边，疼惜你嘛。各位，你是用老天的气在打，你要记得帮人家打气，不是你在帮人家打气，
因为我们讲的你是老天的一部分，所以你在打气的时候就是用无我在打。因为你如果用我在打的时候，你承受不了多少。比如说我最近都要去星期，像昨天到乌来去打一个挨莫的，你知道打完以后那个身体多不舒服啊，简直是那种坐立难安。那你要把自己的身体调整成跟老天结合在一起，所以你是用老天的能量在帮他打，要不然你如果纯粹你用自己跟他打，这个感同